来三角祈祷。特别是阮感谢你，阮的信仰的前辈，因伫世间的日子，有时拄着真郁卒的代志，因甲阮拢共款，总是因无放下对你的仰望。阮要通过因所写的来三角想，也做阮学习的对象。主恳求你通过罗卜的嘴，圣神的帮衬，互阮对这两篇诗篇会当得到安慰，得到激励。祈祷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咱今仔日读诗篇启用42篇吼，迄个43篇，这两篇诗篇吼。老实讲，无应该分开啦，无应该分开，因为这两篇诗篇吼，同一个人写的，搁吼有真侪相通的所在。我今仔日会将我要用的圣经再拢统创出来吼，咱来做伙看。头一项吼，因这两篇诗篇吼。哪像3节一圣诗安尼几节吼，拢有一个和啦，有拢共款的。迄个和就是吼，42章第5节、11节，甲43篇的第5节，拢共款。所以这是3节。第1节吼，伊讲咱拢真熟的吼，我的心羡慕上帝，亲像鹿羡慕溪水。伊伫遐是咧讲喙焦的代志，喙焦的代志。第2节吼是第7节，伊讲上帝啊，你的大涌吼，大水安尼砍落来，伫讲水的代志。第三个就是诗篇43篇，是伫讲所写的人求救上帝，伊求救上帝，对上帝更仰望。拢用42篇的第5节、11节。甲43篇的地方，好拢共款，所以这诗篇是一款。这作者你若去看，我今仔日有读民数记吼，恁一定想讲你要讲诗篇42篇、43篇，你甲阮讲个什么第2开什么考啦，什么250个小诗，你是咧甲阮讲迄啥？迄是因为吼，诗篇42篇甲43篇吼。你若去看圣经的头顶头诗篇的顶头有作者的名，代笔的诗，还是啥人的诗？这个诗篇叫做可拉的后代写的一首诗。这个可拉是什么人？我简单甲恁讲，这是摩西出埃及的时吼。摩西出来，咱常常讲教会代志问题真济吼。摩西迄阵嘛头壳真疼，你知影？可拉是吼利未族的人，利未族是伫管迄个敬拜的代志，因拢伫管敬拜的代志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摩西带以色列人出来去，这祭司吼，都是即摆来讲，就是阮这做牧师的啦。可拉这个人吼，看摩西当时伫遐讲上帝安怎讲，上帝安怎讲吼。吼，伊看甲足气的呢，这东行的拢会怨道吼，就足气的哦，带一群人，搁250个安尼吼，去找摩西算账，讲无啊，你是安怎？你是对阮遮，你项代志拢你家己做决定，拢讲上帝讲的，阮嘛是咧服侍上帝，你嘛咧服侍，是安怎？阮就听你，因为教会但后即个代志敢无？咱白白丢落来，我现在就会听你。有无？同款啦，人生拢无改。总是吼，摩西真正毋知影要安怎的，伊拄着代志就去靠赖上帝，去甲上帝讲，这歹哦，我毋知要安怎应付伊。上帝甲讲，你叫因拢出来，明仔载出来，拢徛伫遐。你甲百姓讲吼。遐反对的你的人吼，叫因徛一边，恁逐个徛一边，毋通活去，拢毋通活去，恁逐个拢毋通活去。
因为我上帝要出手，什么代志你怎么假日哦？因真正徛伫遐，圣经讲地离开，迄250个甲苦辣甲骨来哦，全拢就落落去，地合我来死去啊！有这个故事啊，迄是伫民数记第16章，你转去若有时间哦去看，会敢若伫读小说是不接趣味啦。今仔日咱读民数记26章讲，就是讲苦辣甲迄250个拢烧死去，拢死去，总是苦辣的囝拢无死，所以显然吼，迄个代志发生的时，伊的囝拢无甲因老爸做伙啦。所以吼，因囝听，因的囡仔拢听摩西的话，拢徛伫即边，因爸伫迄边，拢落落。所以苦辣的囝无死，即个苦辣的子孙，伫台北的时，伫台北的宫殿内底做祭司啦。但即两篇诗篇写的时阵吼，咱毋知影圣经无写人无写。咱敢若知影苦辣的后代是一个写的，咱嘛毋知影伊的名啦。当时写的嘛毋知，总是圣经学者大半拢总讲即个代志吼，甲台北互因囝押沙龙反叛，为着安尼，伊爱离开耶路撒冷，伊爱走，伊带一群人走，伊走的时候。我那炸上帝约柜，真功夫炸上帝约柜，伊咧走的，所以嘛是有一寡先知该做的。所有圣经学者差不多拢同意讲，可能就是这个时阵因离开耶路撒冷，袂当伫耶路撒冷敬拜。咱拄仔读42篇到43篇，又讲我心目上特要去甲上帝面前，当时才会当过迄个。这你甲用安尼甲对照起来，有哈的所在啦。因真正袂当伫遐敬拜吼，因足有助的。伫遐，这个诗篇，这两篇其实是一篇诗篇啊。搁一项，伫诗篇内底吼，苦辣的后代写的诗篇，拢总有11篇，总是你若。42篇甲43篇，甲分开算的是12篇啦。大半圣经学者是42甲43，拢甲算做一篇，所以11篇。这是互咱大家做一块迄落吼。我本来今仔日的题目吼，想要号做吼心灵的忧郁症。忧郁症哦，咱台湾人若讲到忧郁症是 depression， 咱拢讲忧郁症啦。台湾话发音哦，叫做忧郁症啦，忧郁症。我嘛去有拜托台湾的朋友去找迄个台湾话字典，甲我教讲做忧郁症。这毋是我发明的，这是我看到一个吼，一个已经过身一个医生做牧师的吼，伊是 Martin Lloyd Jones 这个人，伊吼写一本册，内底20几篇讲道，拢总在讲基督徒的忧郁症的代志，真趣味啦。我无读啦，我知影有这本册。伊第一讲道就是用诗篇42篇甲43篇，伊发明这句话，或者。Spiritual depression， 心灵的忧郁症。我本来要想要用这个题目，到尾我想，这个题目太大了，我唔敢用啦。所以我想的吼，因为诗篇内底直讲郁卒的代志吼，讲郁卒这大家拢听有啊。我若讲忧郁症，恁可能讲你是咧讲啥？郁卒大家拢听有啦。郁卒，所以我用这个吼。关于 depression 这项代志吼，我相信咱大家拢捌听到这个病情，咱大家加减拢捌听到。咱捌的人的中间有人安尼，逐日安尼郁卒啊，艰苦心。原因是啥？真正真好讲。
啊，有时啊，咱可能嘛捌着忧郁症，有时啊着到家己毋知呢。有时啊，咱着到家己毋知。你若感觉讲是安怎，大家拢总袂了解我。我讲的，因是咱拢个，大家看到我拢闪。迄阵啊，你大概都要注意看卖，是毋是你的问题？这忧郁症是真技巧、奇妙的物件，我袂晓讲啦。有时啊，外口的压力，互咱郁卒，咱确定会看一寡物件，有看外口的压力。有时啊，是咱身躯家己的问题。第4篇139篇14节吼，作诗的人讲上帝创造咱吼，讲咱的受造吼是奇妙搁通敬畏。英语叫做 fearfully and wonderfully made。fearfully 吼 ，fear 是真惊吓迄 fear。fearfully 的意思是吼，真细致啦，毋是乌白做的。上帝做咱足细致，搁足奇妙。咱的身躯内底的迄个物件吼，会逐日会当安尼平衡做伙生活，迄是真大的神迹。咱拢真罕你咧想哦。你捌看到迄落人，你一定捌听到脑的内底的啥物物件啊？讲分泌伤济伤少，就人就奇奇怪怪。迄款物件。迄嘛是会达到忧郁症，所以我拄有讲，我毋敢去吸即个物件。我今仔日要对即两篇诗篇，咱42、43，即两篇诗篇内底所讲关于忧郁的代志，关于郁卒的代志，我要分做2部分来看吼。头一部分是郁卒的原因是啥？原因伫倒？我无要去涉到医学的问题，我无法度的，我无迄落训练，所以我今仔要看圣经内底讲的忧郁的原因是伫倒？搁一个是第2部分是要安怎？嘛是对圣经来看。咱做伙来看这吼，原因我拄仔讲的，我不可能列出所有的原因啦。敢若会当对这2篇诗篇来看，总是真奇妙。我咧准备的时候，迄个原因哦，虽讲无去涉到医学的物件哦，真济是咱日常生活常常拄到的代志呢。头一项会郁卒的原因是吼，有迄个无法度通实现的期待 （expectation）。无法度通实现。咱来看42篇的第1节甲第2节哦。第1节甲第2节，讲上帝啊，我的心迫切羡慕你，亲像鹿迫切羡慕客。即句话你若伫教会大汉的人，即句话常常听。我的心喙焦羡慕上帝，永活的上帝。我什么时会当到上帝的面前去条件？迄个背景就是大卫得逃亡，因要敬拜上帝的所在，拢伫耶路撒冷。即个做诗的人就是讲，我当时才会当过去上帝的面前。为着安尼哦，第3节我无藏咧。第3节伊讲哦，为着安尼哦，伊讲伊郁卒到哦，伊用目屎准饭吞。用目屎准饭吞，我这个第3节是敢若下半啦啦，顶头我无藏。伊讲伊用目屎准饭吞，我咧讲我读到这个时候，我想到啥呢？这个写诗的是写诗是利未人哦，伊敢袂记得上帝是无所不在的上帝呢？你要条件上帝，敢一定都要登去耶路撒冷才会使？即马你咧逃亡，上帝嘛伫遮呢？
啊，你要条件上帝，你直接就会使条件啊嘛。啊，你为着安尼用目屎准饭吞，啊，你是安那？我真正安尼想咧，你感觉你会安尼想袂？啊，上帝，当位你嘛会当敬拜上帝啊！我要讲的是吼，咱有时啊伫郁卒的吼，实在是无彩礼的时间，你知影无？这个就是安尼，敢毋是？无彩礼的时间啦，有啦，你期待代毋免讲啥，咱较侪岁了吼，以前会当做的代志，即摆拢无法度通做啊。收场嘛真艰苦呢，真郁卒呢，敢袂？我有一个朋友甲我讲，咱少年的时吼，朋友若招咱讲要去倒的吼，咱做伙来倒哇，好啊行。迄人招的是咱来讲 why not 来去来 why not， 啊到这个位时吼，人也就讲，咱来倒去哦 ，why bother？ 唔免啦，平淡啦，歹出去啊。这一个有准的敢袂？身躯无好势哦，有中风的人，第一艰苦就是真济代志以前会晓做，即摆袂晓做。迄真有做个代志，这个做事的人，伫遐讲，伊袂当去见上帝。我感觉伊这是有做无意思。总是我安尼讲，毋是讲无，你袂当实现的期待，有会互咱有做啦。过来是咱来看啊，第42篇第3节。第3节、第10节，吼，啊，佫第2个原因，你会有做的原因是啥？你互人批评啦，人甲你中伤啦，人找你的麻烦啦。我的对敌一直问我，你的上帝伫倒位？因一直问我，你的上帝伫倒位？佫落去伫啥？伊问上帝讲，我是安怎着因为对敌的？因为对敌的悲伤、压迫、悲伤行来行去，伊互人批评、互人中伤，足艰苦的，真有做啦。对上帝咧发问，啊，这个人直直问伊讲：你的上帝伫倒位？啊，伊也无法度通摕上帝互伊看，当然会有做啦。因为我吼牧师囝吼，我即摆想要转去哦。我的童年哦，真正足有做的，你知影无？我甲你讲安怎？去学校吼，迄阵啊，基督徒足少的啊。去学校，大家一日讲甲你念迄句：恁信耶稣到死无人偷。恁捌去互讲着即个话无？一日讲安尼不对领甲你念呢？你牧师囝，啊，咱有时啊，人嘛懊恼吼，要相拍啊。你牧师囝呢？你敢冤家哦？你敢牧师囝呢？迄压力偌大，你知影？我即摆甲想到这个，我真正去互霸凌，你知影？啊，无当讨呢，要去甲谁讨？啊，伫教会内底，教我变做会足济啊！明明知影甲我骗吼，啊，阮爸牧师也无人发啦，伊也毋敢去找长老算账，迄种长老的囝呢，长老的囝欺负牧师囝。拢食免钱的呢，我真正是足有做的呢，真正。你有这个经验无？所有人讲吼，牧师囝要做牧师的吼，若毋是信用真好，就是找无头路啦。你为批评中伤，咱拢捌拄着，特别是你出于好意做的代志，互人曲解。互人误解，甚至用迄摕来攻击你。你出于好心做的代志，台湾有迄句“好心互雷针”吼，就是这个意思嘛，真有准呢。我吼伫 internet 网找吼，看到一个我摕出来，甲咱大家三面例啦吼。这是做安慰会使啦，总是吼。
批评甲中伤吼，是真正是真现实的代志。即个是讲吼，你袂当啊！即摆讲啥我较记嘛袂记啊！你袂意思是讲，你袂当因为人安怎甲你批评，你就感觉担苦心啦。因为遮个人甲你批评吼，伊有伊的想法，甲伊的环境，所以因讲遮个话。啊，上要紧嘞，上要紧讲哦，上要紧就是你着爱忠实、老实，啊，有一个善良的心，安尼就好啊。啊，这是安慰啦，安慰的话啦。总是伫日常生活内底吼，互人批评，互人误解，互人中伤，迄是非常艰苦的代志。我最近常常看柯文哲的物件吼，敢若伫追剧咧吼。柯妈妈竟然讲一句话，你毋知有听到？伊讲心正毋惊影歪，你捌听这个吗？心啊正，你哈？H 完印象微讲。哦，安尼哦，安尼我听了乱去啦，不管啥啦，讲是安尼讲，讲是安尼讲，真悲哀是吼，真悲哀是世间人拢看到影啦，对安尼，世间人拢看到影，这真正是真有趣的代志啊。佫一项哦，累积生活的紧张、艰苦累积起来，迄嘛有准的。第42篇第7节，伊甲上帝讲：你的瀑布出声，深渊甲深渊三呼应，你的波浪、你的大影淹没我。伊甲上帝讲：迄个大影吼，你大概你。迄个伫水的淹死的人哦，伫迄个伫挣扎的中间，迄独影啊直直含来，迄个哦，迄真正是真厉害的代志。日常生活的压力，真正是亲像大影直直含来，迄累积来的结果。我若随着累积，我就学了保罗啦。保罗实在是足厉害的。伊毋知有出来未，我毋知啦。毋过伊伫哥林多后书第11章吼，伊写一大堆伊受过的苦，讲伊吼风拍船破，什物这受真济苦。伊伫27节伊安尼讲吼，伊讲我劳碌拖磨，常常无困，腰饿喙焦，无通食，无通住，无通穿。其他的代志免讲，单单逐日为着所有的教会看路已经够遐。啥人软弱，我无软弱；啥人犯错失败，我无气火倒。我是有伊捌屈出啦，伊会安尼讲，我是有伊捌屈出，伊嘛捌变面啦，伊嘛捌变面啦。我伫 internet 看到一个真趣味的统计吼。这是一寡心理学家因迄个研究的创出来一个表啦，讲 depression 这项代志哦，因大先创一个数字啦，一个迄个做life change unit， 会改变你的生活的迄个指数啦，指数吼，伊用吼。对因来讲，因的研究讲，第一艰苦的代志就是死翁啦，是死某。你的 spouse 过身哦，这是因迄算100点，迄是算100点。用迄个100点做基准吼，因列一寡咱常常看到，无常常无常常拄着的啦吼。伊讲。丈夫也是夫人人过身，算100点；离婚哦，73点；分居
迄个夫妇分居65点，入家红海关吼63点，破病53点，结婚嘛真忝的啦，结婚真侪代志啊，50点，退休45点，休假 vacation 上欢喜的代志吼13点，啊过圣诞节12点。啊，因迄个文章是讲吼，你一个人一年的内底吼，你若有经过的代志超过200点到300，超过200点300点吼，你会得 depression 会可能性足大的。这是互恁做，这是累积，就是累积的啦。过来物件甲到头做伙，一年内底，你譬如讲拄着配偶过身，佫破病，佫那加咧吼，若超过200点、300点，都要注意。这是人研究的结果。佫一个是吼，看过去，看过去。咱来看42是第4节。这个人哦，伊讲心无去上帝的面前哦，伊我倒转去看吼，伊用目屎准饭吞了，准饭吞了吼，伊讲哦，我早前带众人做阵去上帝的厝，用欢喜称赞的声大家守节，我对念这个代志非常悲伤。例如这吼是阮退休的牧师的心声，你敢知？退休的前啊，拢咧讲互人听吼，讲甲我即摆还搁咧讲啦。有一日我哪会袂讲啦？我哪会安尼想啦？过去的日子 ，good old days， 特别安尼，咱定定咧想这个，毋是？直直看过去，过去是我安尼水，即摆无啦，即摆歹。怀念过去无啥物毋对啦，总是过头怀念过去吼，看现在所拄着的拢总歹，这会影响互咱真有趣的代志呢。我读到一句话，真是言语的，总是我甲翻做台湾话吼。伊讲过去的代志吼，会当亲像船搭。船搭就是船的后壁迄个舵，船舵吼。过去的代志会当亲像船舵，帮助咱向前行的方向，决定咱向前行的方向。当时吼，过去的代志，原来会亲像船舵或者船艇、锚吼，anchor， 固定迄只船，会变做一个船艇。互船也袂颠动，有影呢？这咱真正是内底过去无影像咱想象的遐尼好啦，即嘛嘛无一定遐尼歹啦。确定啊，咱会看这个时人的转变，咱才过来讲这吼。佫一项，第5项是不时咧想家己啦，顾家己。我无一在圣经当参甲咱讲这个。这个诗人吼，这42篇甲43篇拢总16节的俩，42篇11节，43篇5节，拢总16节。你知影这16节内底吼，我甲我的吼，英语是 I、my、me， 咱台湾话是讲我甲我的吼。用51摆，上帝咧，上帝用20摆，耶和华上主用1摆，讲我51摆，讲上帝20摆，21摆。当然，咱咧受苦的时候，咧郁卒的时候。咱会想家己啦，当然会讲我，总是16节的中间讲我讲52摆吼，讲上帝讲21摆内底吼，迄无平衡嘛，敢毋是？你敢无感觉无平衡？一直讲我呢，
我毋知咱会使安尼讲啊，袂使。会物质甲自我中心有关系。我毋知会使安尼讲啊，袂恁去想看觅，我毋知有关系无？但过去要安怎？要安怎？咱若要对这个事变来看吼，咱来这做这个好，咱看啦。咱即马所前到咱即马所讲迄物质的原因吼，你有感伊用50、100拢在讲我安怎嘛吼？我袂当去上帝遐，你的用安尼甲我砍，我拢我。这个迄个 Martin Lloyd Jones 这个医生的牧师吼，伊伫伊的册内底写讲吼，我袂晓下标题啦，我讲互恁听，则在想看要安怎讲标题。伊讲吼，咱伫艰苦的是常常吼，直听咱家己讲，直听咱家己讲，无教咱家己讲。OK， 这爱小说得明的啦。这个诗人哦，伊伫42篇直讲伊安怎，真可怜啦。我安怎，总是伫这个好的所在吼，伊毋是搁讲要互我家己听，伊问伊家己，伊问讲我的心啊，你是安怎有做？这伊问伊家己呢？我要用我个人的一个例吼，我来说明这项代志。这我捌讲互恁听过，恁毋知会记也袂要紧啦。我破病的时候，发现着4粒脑癌，迄暗暝我困袂去，阮2个拢困袂去。啊！我真早就爬起来，坐伫我的读册间哦。我头一项哦，将我的人寿保险拢写出来，摕互小李，讲我若安怎你去领钱哈。啊！我坐踮遐想，你问 why me why， 甲我家己讲，愈讲愈可怜咧，愈讲感觉愈可怜 ，why me？ 忽然我。甲恁分享我破病的经验的时候，我有讲，我迄个转变，我讲，我相信是上帝对我讲话。准备这个讲道，我才知影，圣经内底早就有讲这项代志，是咱拢要无咧注意尔。我伫一个瞬间，忽然间吼，甲我家己讲 ，Why not you？是安那，你若伫这边坏命，别人会着癌，你袂着，你是啥人？这是我讲互我家己听吼，愈听愈可怜呢。总是我对另外一个角度，甲我家己讲，就是这啦。甲我家己讲，你是啥人？别人拢会着癌，你袂着。因为迄是伫我破病中间真大的转机，真要紧啊！我毋知影圣经内底有即个物件，这毋是我发现的，这是迄个医生，我拄仔讲迄个 Martin Lloyd Jones 即个医生伫伊的迄讲道内底写的。伊讲咱常常听咱家己讲，愈讲愈可怜，愈讲愈郁卒。伊讲你换一个角度，甲你家己讲。但你讲对别人的角度看这样代志，因为这我感觉是真宝贝的。你当时会有助我唔知啦，为着什么有助我唔知啦？拄着的是我问你会记得这，安尼可能会较好过日。第二项，甲我拄仔讲的有关的，将我换做上帝。伫我的生命内底，将我换做上帝。咱来看42篇的第6节吼，第6节甲第7节，伊讲我的心伫我的内面有罪，啊！伊甲上帝讲，你的仆仆出声哦，你大影安尼甲我砍。到遮伊嘛是搁拢在讲嗨惨，搁甲家己讲，连上帝都对我安尼啊啦，看我偌惨就好啦。总是第8节吼。
的一个转机，我创啥？伊想到上帝呢？伊想到上帝，伊讲上帝施伊的有阻碍，互我。你施出就暗示我唱歌，对事伊想到我爱对我的上帝祈求啦。从到大我拢直直想讲我偌可怜，因为拄着代志的时，咱会想直直想我这无毋对啦，无人会当怪你。总是咱做基督徒，着爱会记得，咱有一个上帝。这个事情是安怎互伊这个转变，我毋知。总是伊伫咱咧感觉伊足凄惨的是，伊讲我要对赐我活命的上帝祈求。第9节伊安怎讲？伊讲这是上帝。我要对上帝我的召伴讲，你是安怎袂记得我？我是安怎对着压迫悲伤惊？伊嘛是在讲上帝啊！你是安怎帮助我？总是至少伊即马毋是甲家己讲，但是伊甲上帝讲，伊甲上帝讲，咱会当甲上帝讲，圣诗咱常常咧讲。万事拢通对伊好，拄着有主的时候，直直看内底，我是偌尼可怜，我是偌尼可怜。圣经内底早就有这啊，有一个查某人吼做吼 Corrie ten Boom， 这个查某人吼，伊是荷兰人，伊伫这世界大战的时，德国掠去伫迄个集中营内底。无死，啊！伊伫迄个经验出来，伊讲一句话，啊，英语的啦吼，伫遐吼，意思头一句看周围真痛苦，伊伫迄个俘虏营内底、集中营内底看内心，这我迄阵啊，为着要互小丽做即个 PowerPoint 吼，我随便翻，我尾也想的吼。迄叫做 look within and be depressed。look within 较好的翻译吼，对内看我家己啦。敢若对内面看我家己，像我拄仔讲的，对内看我家己吼，你会郁卒啦 ，depressed 会郁卒啦。上尾啊咧，看耶稣，你会得到安乐。看耶稣会得到安乐。对 inward looking 看内底看我家己，变做 upward looking 看顶面啦，看顶面啦。上尾啊，将过去换做将来。这个做诗的人吼，第42篇甲第43篇哦，我讲毋通分开吼。其实可能伫做创圣经的人有伊的意思伫咧，因为43篇吼是拢总关于五忙的代志。伊开始求上帝啊呢，伊对头前有五忙，伊才会开始求上帝，敢毋是？伊讲伊袂当去挑战上帝，逐日安尼，人家批评来共中伤。伊真艰苦，42篇伊拢在讲伊艰苦的代志。43篇伊开始上帝，伊求上帝主持公道。第2节，伊望上帝会光因带。第3节是第3节，伊望上帝光带伊，带伊去哪？带我登去你的圣山。会当去你的会无？开始的时讲，我当时会当去上帝啊。伊讲这话是伊也袂去，毋过伊知影我有一日会去。望是伫上帝，我会去。啊，第4节伊讲，我要来到上帝这段，要来上帝遐，我要对上帝弹琴、唱歌、学罗上帝。伊将过去
换做将来的愿望。啊，这个诗篇，这个43篇的结束，甲头2节完全同款话。毋过我咧想吼，若是你迄个你是迄个诗人，你写42篇的时，你直讲，你讲遮的吼有啦，我着仰望上帝，这拢有影啦。毋过我着真着遮艰苦啦，啊，上帝是伫倒？总是43篇哦，伊开始真正仰望上帝，伊有愿望的时候，我想伊读这节还是写这节的时，伊的心情无共款。伊原来会伊的心讲，你是安怎要做？伊差不多是讲，你毋免要做啦，无遐尼厉害啦，上帝还咧掌权啦。有一日咱要转去敬拜，有一日咱要伫上帝面前。这2篇诗篇对有准到愿望，仰望上帝。咱来三个祈祷。特别来感谢你，互阮对这2篇诗篇，知影你的话的奇妙的所在。伫几若千年前，你伫圣经的内面教阮，着安怎应付阮生活上拄着的厄准。阮常常袂记得，阮常常将阮家己摆伫你的头前。阮恳求你的圣心帮助阮，互阮会学习这个诗人。伫阮不准艰苦的时，无袂记得你是阮的倚靠，你是听阮的上帝。祈祷奉耶稣的名，阿门。